要不还是我来吧，要不还是我来吧。你看见没有？你们伦哥关键时刻还是行。我刚才不敢使劲拽，你知道吗？如果他这儿真的掉不下来，其实我使劲拽着，我觉得应该可以。其实我当时我特别希望弟弟能走过去，但是弟弟也不知道该怎么继续下去。我怕当时就没有人在试，如果没人在试，就僵持在这儿了。一僵持在这儿呢，这个士气就下来了。我就不管怎么样，我就怎么也得再试一次。伦哥加油！我既然再换回来，我就拼一下。你摸摸这打拳击。你怎么还让人泄气呢？没有，我最开始我第一集的时候，我以为我在黑暗中抱的是大力水手呢，我。行吧，哥，我先撒手了。他这样行，他比抓两边好。我就是第二步跨不到第三步。第二个到第三个有多长？你看啊！我不想看这个画面。啊！我不想看这个。我的。哎，可以啊，好厉害。不是他手有劲儿，那我们怎么办？对，咱们手没劲儿，这过去太难了。哇，好厉害，这是纯靠臂力。对，咱们他这胳膊都是纸糊的，我觉得纸糊的。我觉得我也就到这儿了，真的很费力，因为它一晃，你这个手就容易往下脱落，所以你要很紧的去拽着那个。然后过了几个，然后我就觉得我这个力气就不够用。不行，你必须可以，因为你已经到中间了。但是我全走过去，我觉得我真的不行。啊！可是你到中间，你怎么回来呀？你往回走更难吧？你走不回来了。我觉得是不是别停在那儿？他越停在那儿，对，越停越害怕。哥，哎，你现在你往回走还有三个，但你往那边走，你想一个三个，一个三个，你马上就过去了。哎呦喂！扶点，我们怎么才能让你那个变得更稳一点呢？别的那个，往下蹲着呢，蹲着走行吗？我记得我之前跟着贝尔去旅行，过这样过不去的时候，生往地上坐，然后呢，如果那个绳是安全的话，也是能解决的。哎，伦儿，你就直接信任这个绳子，你蹲下去，啊？就直接那个挂着呢，挂在上，然后你就往前走。他现在已经找到一种感觉，哎，其实就是什么呀？你完全相信你上面这根绳子就可以。对，就是这意思嘛。但是你现在这个臀型跟蜜桃一模一样，特别好，很性感。反正我觉得就是克服心理就可以，就是蹲下。这蹲下这个信任很难啊。
整个线已经完全掌握了。他本来就挺棒的吧？对，就是他刚才都能走三个，运动能力本来就强。反正这里应该我最笨，我最笨，不可能。你起码还比我年轻。你们还在关注我吗？啊，你们还在关注我吗？关着呢，关着呢，关注你。我待会儿你过去取消关注。对不起，互粉互粉。龙哥加油！加油！龙哥加油！加油，龙哥！好棒，好棒！耶！你看，关键时刻就是棒。对，关键时刻就看龙哥。沉稳，还是沉稳。真的是。爱了，爱了，爱了。